这是半份吧？哎呀，土鸡焖饼有没有？有的。多少钱一份150。我2个人的话是吃的中份。炒面出来了，然后我们的那个辣子鸡儿，哎，那个土鸡儿做辣一点啊。好。它那个是一份是150还是半份？一份150。那我半份是。哦，便宜啊，80。这就是土鸡焖饼的那个面。面吧。面饼子面。这是在做饼是吧？啊。原跟芝麻原来香豆似的。香豆子。生意好做这个，一天光是土鸡焖饼多少个能卖15、16个吧。一天光15、16个鸡儿。哦，这样一吃就行了。哎呀，铁锅炖土鸡儿，大火收汁儿。它这个饼是涮到那个豆筋儿里面的是吧？一块儿的。哦，那时候应该也一个5块钱吧，经费以内呢。5块钱，5块钱啊，反正都下不了了。这是半份吧？哦哟，这多呀这个量啊！这一份得多大呀？半份都这么多，一份2盘子是不是？一份这么2盘子。尝尝啊，先尝尝饼子。吃起来像什么感觉？就是那个咱们吃那个花卷啊，薄薄的花卷撕碎了泡到里面那种味道。哎，哥又换新衣服了。这都被你发现了？哎，看着挺好看的。这是我新买的 CH 卫衣，很流行的小众潮牌，款式简约百搭，单穿也好看。我从得物入手才100多，你要喜欢可以去评论区看看。现在开春该买衣服了，趁着得物有活动赶紧买，还有机会抢1000元无门槛券，基本都是查验过正品再发货的，很靠谱。得嘞，跟你 get 同款。然后这一份这么大一盘才80，还送了份凉菜，这凉菜一会儿咱算上10块钱吧，毕竟是我最喜欢的皮鸭子嘛。你在路边摊皮鸭子可以免费上，但是在这儿饭店里面这一份皮鸭子应该是5块到10块差不多。把这个汤汁浸满了一点。我觉得点上一份150的这个土鸡焖饼够6个人吃了，没任何问题。再来上2、3个炒菜，赶紧。哦，太香了，真棒！我们这里面是1个饼子吧，2个饼子，5个饼子，5个饼子要不要另算？还是都算？一般来说半份里面几个饼子？这份是都5个饼子。我感觉这个量比那皮带面量要多，吃上10甚这个。我从早上没吃饭到现在，我真饿了。你快吃，不能再泡了。它这个面焖的时候把那个鸡汤全吸进去了，所以很入味。痛，粉丝吃一口。你快吃了，一会儿这个饼子囊掉了，是这样。啊，就这饼子也靠这个饼子把这个豆汁盘子撑得很高哈，这样铺到上面，漂亮。赵哥，我吃好了。这是和摄影小哥2个人拼尽全力战斗半个小时的结果，还有这么多的肉和这个叫啥饼子没吃完，这样打包吧啊！晚上又是一顿嘛。这有些新疆美食饭对我们这些锅就不太友好啊。这么大一份，你说不是说饭量小，你是使劲吃你也吃不完，实在划算，味道真不错。走，打包一下，老板把账结掉，把这个菜打包上去。我最爱的皮鸭子。咱们这住多少年了？土鸡儿光？8年。吃大盘鸡来了。我们一般吃杂碎的，很少吃这么大的东西。谢谢。老板娘很热情啊，但是最后还是把账给结掉了，90，算了个10块钱小菜。